看好了，这才叫炸气饼。这饼一出锅，全屋都香疯了，真香。好，我们现在做一个水条面团的沸水面，品名呢叫炸气饼。气饼是圆形，你可以做一些装饰。那气饼呢，我今天就和半级面，一级面炸的太多了，半级面我们放10克糖，把这糖啊放在面上是吧？给它搅开。这是我们烧开的水啊，这个水呢，一级面放6两，那现在是250克，那就放125克到130克，趁热要烫。是吧？烫这个面呢，它就是一般都是炸都能起泡，是吧？水倒完之后，我们赶紧把它搅一搅，看软硬度，是吧？如果不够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加个鸡蛋，这手的感觉啊，那就加半个鸡蛋吧。我们少搁一点油，搁3克5克油行可以了啊，3克油到里。搁点油的目的，因为是烫面嘛，搁一点油的目的就让它降低它粘性。好，这是我们把面搓，这软硬度正好。还记着吧，我们水条面团这个要点就是烫完面必须什么？要晾凉。好，晾一下，晾个5分6分的就差不多。面已经晾透了，我们现在给它揉到一起，揪劲儿成型啊。大小呢，1两呢揪4个或5个都行，揪劲儿。好，揪完劲儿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揉了圆，让它有个圆出来效果更好。说你不弄圆也可以，但你出来效果不如这样效果更好。好了，这时候我们撒点面，我们就擀完了就准备炸。手压住之后，啊，这么转了擀，啊，这个厚度就可以了，这也就是一元硬币的厚度，是吧？啊，这个厚度就可以了啊。擀完这皮儿摸着是平的啊，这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准备热油去炸了。这个油温呢，一般都在达到180度左右啊。我们现在放在里啊，看一下，试一下。啊，这温度可以了。好，这就可以了。保底下次继续教你做面食。